嗯，现在是一大早，刚刚醒过来，在床上。嗯，我现在就烟头有点干，就躺在床上，还咳嗽了出来，想把它咳出来比较难，在烟头里面很干的东西。我突然想起我必须要用我那个物理正能量修疗法来进行修疗，我就马上躺在床上进行这个，直接就在床上来做，用意念把这个震动投射到烟头，如果让这个痒痒的自动的咳出来，不行，咳比较难受，这个咳嗽不容易咳出来，但是我不用咳嗽了，我就用正能量了，就躺在床上进行，效果就出来了，原来干干的烟头，想咳嗽的嗓子，就慢慢的清退了那种咳嗽的感觉了，我原唱这个正能量10多年应用，真的很有效果，真的很有效，对咳嗽的治疗、自我的治疗非常好，用来日常的防身，随时直接就在床上，早上起来想咳嗽，直接就在床上进行自我治疗，不用找药物，像我这种日常的情况不明的，可能是过敏性的咳嗽，非常有效果，但是很难以让人相信，因为我这个功法是只有我自己在应用，我跟别人说是，大致上不容易让人相信的，因为普通人看不起这种震动能量，感觉不到是可以用来自我治疗，我现在刚才在睡觉，我想一下，还是把这个记录下来，所以我才起床把这个自我修疗的过程，把它用视频把它记录，